周国权，61岁，家搬了，心要往哪里搬？30年前，红泥商；30年后，官丹。一辈子有多少个30年？今天，历史又要重演了吗？坐落在关丹隔滨重工业区，由澳洲公司 Linus 投资新建的稀土提炼厂。从工厂外面可以看到，这个占地100公顷的提炼厂。爷爷，你做咩啊？因为爷爷好担心呢间工厂好毒，有啦，我哋都系搬嚟平时搵一股。爷爷冇担心呢度嘅钱，我哋去买巴士飞去见大粒人。你哋唔搬啊！我哋要留喺度。一群斗士义无反顾，只为了唤醒全民，捍卫绿色的家园。利益埋没了良知，没有人忍心把问题留给下一代，只为了一个简单的理由。我站起来了，你呢？